大家问千万二，大家要和大家做伙来捌一日。最近大家过车路，可能有发现过路线无三共加三条线。原来这是特别替视觉功能障碍看无的人设计引带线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，咱同齐来看到，这就是障碍障、读字用障第三条，有一寡地头读做障。古早台语字典解说障的意思是阻止、界限，像讲甲咱挡条咧、阻挡的物件，咱讲是障碍。另外，有一款目睭的镜头，因为水晶体退化外伤或者是其他的问题，造成目睭雾或者白内障。另外，还有一个属音读做障，像讲过障，都有真侪人惯势读做过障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这两个词。头一个就是咱拄则讲到的过障，有人读做过障，一般是讲机械有问题歹去。第二个词读做障碍，这个意思是阻挡的物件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夹做伙。比如讲，磅空内底有大台货车故障吊车，造成后壁车一个大障碍，两边拢袂得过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读做障，另外有人读做障，还有一个属音读做将，提供给观众朋友来参考。